18岁女科学家一睁眼睛竟穿到了兽人星球，还觉醒 4S 级万人迷信息素，绝世白虎，腹黑雄狮，霸道熊猫，恶龙首领，被一群星际巨佬们疯狂追求，以求得到抚慰。荒芜灰暗的毒虫星中，一个长发如瀑、穿着破破烂烂的女孩蜷缩在弹坑里，远远看去，娇小的就像一个婴儿。走近了，才发现是一个成年雌性。她此时静静的躺在荒芜的巨大炮坑里，像一朵娇艳的花朵绽放在无尽黑夜。弗莱德和恩佐顿时心神悸荡，血气上涌，尤其是看到她部分裸露在外的娇嫩肌肤，他们从未见过长得如此美丽的雌性。他们今天是来扫荡战场的，而就当收到这颗星球已经荒废的报告，准备收兵回城时，所有人的探测手环却都响了起来，上面显示的并不是发现毒虫或者资源，而是雌性。于是身为上校的二人率先顺着仪器指向寻去，万万没想到居然真的看到一个雌性。两人连忙脱下衣服把它包裹住，轻轻抱了起来，动作小心的仿佛呵护着一个珍贵的宝物。很快战舰就抵达了中央星军事基地的医疗中心，弗莱德一路走绿色通道，将怀里女孩小心翼翼地放进了检查机器中。恩佐目不转睛地盯着昏迷的女孩，眼底全是担忧。星际各项健康指标合格，信息素未知。二人看到健康指标合格，纷纷松了一口气，但看到信息素未知时不由又皱起了眉头。此时昏迷中的苏糖糖扶着脑袋清醒了过来，弗莱德和恩佐听到动静连忙上前，他缓缓睁开了眼睛，竟然是晶莹的琥珀色，在灯光映照下流光溢彩，和珍稀宝石一模一样，让二人不禁都看迷了。苏糖糖看到他们也傻眼了，两张极为相似的英俊面庞近在咫尺，轮廓深邃的像欧美电影里的好莱坞巨星。他就做个实验爆炸了，居然被炸到了国外吗？弗莱德和恩佐以为吓到了他，连忙后退，行了个极为绅士的礼节，抱歉，这位尊贵的雌性，恕我们鲁莽的行为惊扰到了您，请问您现在感觉如何？需不需要我们推出医疗舰，让您静心休养？雌性医疗舰？苏糖糖一头问号的看着他们，你们是？听到小雌性开了口，声音柔软甜蜜，还主动询问起了他们的名字。二人立即激动答道：尊敬的雌性，我们是孪生兄弟，我是哥哥，鹰是第一特战队的上校弗莱德，我是弟弟，战狼反恐精英的少校恩佐。原来是孪生兄弟，怪不得这么想。苏糖糖被他们过分的礼貌和厉害的身份震慑到，你们好，我叫苏糖糖。苏糖糖看起来刚刚确实像一株正在睡眠中的海棠花，甜美又动人。两人眼底均浮起柔软的笑意。苏糖糖被他们无端释放出来的好感惊住，视线绕过他们，看到了一旁的仿生机器人，墙壁上的全息投影技术、自动感应屏幕，甚至透过窗户还看到一只只飞行在空中的机甲战队、太空飞船、行星环。他才发现不是被炸出国了，而是被炸出地球了。尊敬的糖糖小姐，请问是谁把您抛弃在毒虫星上的？帝都雌性本就稀少，各个都视若珍宝，更别提他这样的绝世尤物，到底是谁有这么大胆子？弗莱德脸色铁青着脸问道。苏糖糖扶着脑袋佯装失忆，好像什么都想不起来了。二人见识心立即揪了起来，刚才看到信息素未知，他们就怀疑他的信息海遭受到了重创。果然如此，连带着记忆都受损了吗？看来他不只是被抛弃，在此之前还遭受过残酷的折磨，那就不用想了。弗莱德体贴地为他递来一杯水，你现在身体还很虚弱，不宜耗神，谢谢。苏糖糖喝了一口水，低头看到覆盖在自己身上的军事披风，还有沾染在皮肤上的大片黑灰，我可以去洗个澡吗？不知道我是否有这个荣幸，邀请您到我的府邸上，那里有中央星最先进的浴缸，保证您会洗得非常舒服。恩佐闻言转头望向哥哥，心中警铃大作，他此时才注意到哥哥也盯上了他，他们从小喜好就非常相似，但他绝不会相让，哪怕对方是哥哥。想着他就发起了进攻，尊敬的糖糖小姐，您也可以选择到我的府邸上，那里有一座天然浴池，周围长满了各色各样的缤纷花朵，美丽极了，相信您一定会非常喜欢的。弗莱德皱眉看向弟弟，刚才还无比和谐的兄弟俩，现在彼此之间隐隐弥漫着火药味。苏糖糖看着他们争先恐后的盛情邀请，有些受宠若惊，虽然是他们救了他，但他一个姑娘家跑到刚刚认识的两个男人家里洗澡，不太合适吧？弗莱德敏锐地察觉到了他的情绪，这才意识到自己有多么冒犯，竟然邀请一个刚刚认识不到一天的雌性到家里洗澡，这在帝国的法律简直可以定性为流氓罪了。以前他总是很鄙视那些在雌性面前流露出谄媚、摇尾丑态、活像一条舔狗似的雄性，没想到自己遇到了心仪的雌性，也有过之而无不及。抱歉，是我冒昧了，这就联系雌性保护机构。好的，谢谢了。苏糖糖点了点头，但身上除了黑灰，还散发着一股难闻的臭味，类似臭虫类的粘液让他一刻都忍不住。我看这里有浴室，可以先使用一下吗？弗莱德和恩佐转脸看向医疗室内那个窄窄的临时浴室，一同反驳：不行，这个浴室太小太简陋了，根本配不上您的身份。苏糖糖一脸黑人问号，他什么身份？没关系的，我不介意。说完一溜烟跑进了浴室，几秒后却又难为情的悄悄探出了头：能麻烦你们帮我找一身衣服吗？当然可以。兄弟二人看着他微微探出一个小脑袋，表情羞涩中又带着小心翼翼的请求模样，两颗心都要被萌化了。由于帝国雌性稀少，每一位都享受着最高级别的礼遇、最优渥的条件，难免会养成骄纵跋扈、颐指气使的性子，但苏糖糖却句句都对他们使用敬语，还会流露出羞涩和感激的眼神，每说一句话，软软糯糯的声音都像一阵细微的电流似的。他真的很特别，他们很喜欢。在帝国发现了雌性，送到医疗中心检测后，打电话联系雌性保护机构，流程就算结束了，但他们却根本不愿意离开，像两个忠诚的保镖一样紧紧守在小雌性的浴室外。苏糖糖走进全自动浴室，发现墙上也有一面自动感应屏幕，就有一只3D小蜜蜂卡通形象扇着翅膀飞出来询问：请问您需要了解什么？他伸出手触碰了一下下面的选项，帝国文明。原来他被炸到的这个星球叫做中央星，是一个由皇族统治的集权制星球，涵盖数百个星系和组织，这里的科技水平领先于地球数年，人种也和地球不同，他们全都是由兽类演变而成，雄性拥有战斗力和腺体，而雌性则拥有信息素，用于安抚标记雄性，使雄性们在发情期或者战力值过高的情况下不会精神崩溃重新沦为野兽。腺体一般存在于雄性后颈，用于雌性注入信息素、标记伴侣等等，被标记时雄性会产生强烈的快感，甚至会出现幸福的快要死去的感觉。信息素为雌性特有，根据浓度和种类划分等级，由低到高分别为 D 级、 C 级、 B 级、 A 级、 S 级，同等级的信息素可安抚同等级及以下战力的雄性，最高等级则可以安抚标记一切雄性。但100年前大战中，敌方无耻地使用星际联合严令禁止的瘴气弹，引发大量身体微弱的雌性殒命，从此帝国雌雄比例迅速下降，甚至到了1:90的夸张程度。于是国家紧急颁发了雌性保护法、雌性特权100条，以及一雌多雄的婚姻法制度，以维持社会稳定。
稳定。原来刚才外面那两位位高权重的弗莱德上校和恩佐上校对自己这么礼貌和关照，只是因为他是雌性，生而为雌，不需要任何额外因素的加持，就会得到所有人的尊重和优待。苏糖糖光是想着就觉得美滋滋，不过她很快就从美梦中清醒了过来。这个范围里应该不包括她，她是人类，根本没有信息素。此时弗莱德和恩佐在外面耐心的等候着，两位平时征战沙场不拘小节的校官，此时一个在认真整理衣领，一个在细心梳弄头发，好像在互相攀比形象，争取给小雌性留下更美好的印象。听到浴室传来的动静时，兄弟二人齐齐抬起头来，待看到慢慢走出来的小雌性后，眼睛都直了。氤氲的水汽中，她乌黑柔密长发湿漉漉散落，透明的水珠滚落在雪白娇嫩的肌肤上，美得他们想当场跪下求她做他们的雌主。中央星距离太阳近，紫外线极强，大多数人都拥有一身浅棕色皮肤，像她这样雪白细嫩的肌理极为罕见，让人忍不住想触碰一下。尊敬的糖糖小姐，请允许我伺候您穿鞋。弗莱德说话都有些结巴，迫不及待想为她做点什么，连忙拿着新鞋走过去，单膝下跪。苏糖糖被她忽然跪下吓到了，还没拒绝，就见恩佐拿着吹风机走过来了。尊敬的糖糖小姐，请允许我伺候您吹发。她还没开口，两人已经行动起来了。恩佐撩起她湿漉漉的长发，刚要打开吹风，一缕若有若无的仙女木清香就猝不及防窜入她鼻尖，让她整个人的神经都活跃了起来，如痴如醉，只想化作兽形舒服的打滚。在毒虫星上发现她时，她身上沾染了春香的臭气，并没有这股诱人气息，但是她信息海受损，连机器都检测不出，应该不是信息素，那就是纯天然体香了。不敢想象，如果这股气息是信息素，只要稍微释放一点浓度，就能让她爽到浑身颤抖吧。弗莱德跪下，刚要捧起她的脚，就嗅到一股极其微弱的雪莲花香气，让她手一抖，差点拿不住鞋子，忍不住凑近仔细嗅了嗅，真的是天山雪莲的清雅气味，好香！真希望能跪久一点，一直跪着，无限吮嗅小雌性赐予的这股迷人味道。苏糖糖看着两位积极的校官，担心他们是因为信息素才这么做的，便主动提及：“二位校官，刚刚我醒来的时候是在做身体检查吗？”弗莱德和恩佐闻言，瞬间从香气的迷惑中清醒了过来，他是不是已经发现了什么？信息海受损，无法驱动信息素，还是感觉到彻底丧失了才会这么问？信息素对于雌性来说，就像战斗力对于雄性来说一样重要，失去了任何人都会失魂落魄，但他们不忍心看到小雌性伤心难过的模样。尊敬的糖糖小姐，请问您之前有试过驱动信息素吗？苏糖糖摇了摇头，原本十分担心的弗莱德有些释然了，那就不用太担心，刚才的信息素检测显示未知，可能是您的信息素尚未分化，帝国有 40% 则要等到18到22岁期间分化出来，这很常见，也可能是您的信息海被坏人重创，导致信息素受到了损伤才会检测不出，但请放心，帝国有关修复信息素的技术先进，只要您安心接受治疗休养一段时间，会有一定程度恢复的，我们也会倾尽全力抓捕到迫害您的人，只是弗莱德没说的是信息素一旦损伤就是永久的，使用药剂最好的疗效也只能恢复 18%。 恩佐怕他伤心连忙道，没有信息素不会影响健康，我们也不会歧视，会一视同仁的。真的吗？苏糖糖转脸朝他露出一个笑容，这个笑像仙女木绽放在严寒的冰川，把恩佐迷的风都吹歪了。假的，他撒谎了，对待他会比任何雌性都要特殊用心，因为他是他喜欢的雌性。见二人肯定的眼神，苏糖糖有些放心了，本来他还担心没有信息素会无法在这里生存下去，现在看来中央星真的把尊重爱护雌性刻在了骨子里，那他就可以像在地球上一样凭本事生存了。谢谢你们，弗莱德眼底含笑。尊敬的糖糖小姐，爱护雌雄是雄性天生的使命和荣耀，您无需致谢，我们受不起，那你们也不用和我这么客气，叫我苏苏或者糖糖就可以。兄弟二人惊讶后立即争相称呼，在雌雄交往中叫昵称可是一种很亲密的行为，尤其是雌性主动允许，相当于示好的信号。苏糖糖也笑了，他们是真的很喜欢甜甜的感觉，忽然很好奇他们的兽形是什么，应该很温柔吧。这时医疗室外门铃响起，是屏幕上提示雌性保护机构的工作人员到。雌性保护机构科长赵曼看到帝国最骄傲最年轻的两位双子星校官正低眉俯首的殷勤照顾着一个雌性时，惊讶的张大了嘴巴，可看到苏糖糖的瞬间，他顿时理解了，这也太漂亮了吧。漂亮的小姐，你的情况我已经听说了，现在就带你到中央主脑查询身份信息。赵曼打开光脑，本想和弗莱德恩佐做个工作交接，没想到两位校官压根就没有止步的打算，好像眼睛粘在了他身上似的，看来帝国最闪耀的两颗双子星要被雌主收入囊中了，只好说道，那一起吧。上了飞行舰，赵曼拉着苏糖糖聊天，弗莱德和恩佐不方便听，便站在窗边欣赏着外面的景色。恩佐忍不住炫耀道，我刚刚给糖糖吹发的时候闻到了一股仙女木的香气，那是我最喜欢的味道。弗莱德却有些错了，你确定那不是天山雪莲的香气？当然，我怎么会记错自己最喜欢的味道？哥哥你忘了，狼的嗅觉最敏锐了。没忘，但我也不会混淆雪莲花的气味，它不仅香还很美。他最后三个字像是在暗示什么似的。恩佐循着他的视线看到了笑靥如花的苏糖糖，看来哥哥是铁了心要和他争了，不过无所谓，无论和谁竞争他从来也没输过。弗莱德像是察觉到了他的情绪，轻轻一哼带着丝不屑。此时中央主脑信息部内，赵曼吃惊的捂住了嘴巴，怎么会这样？闻言弗莱德和恩佐迅速上前，看到了主脑屏幕上赫然显示的四个大字，查无此人。一时间他们既震惊又愤怒，心底还隐隐滋生了一股贪婪的私欲，愤怒于这很可能是因为他一出生就被人遗弃拐走或者藏匿虐待了，但既然主脑中没有他的相关信息，就说明他没有家庭没有雄性，甚至现在连记忆都没了，那他们以后是不是就是他最亲近的人了？看着他们的反应，苏糖糖大概明白发生了什么，他是地球人，这里没有他的信息很正常。就当苏糖糖担心怎么蒙混过关时，赵曼却忽然露出了无比开怀的笑容，太好了，帝国又多了一位雌性，简直是受神的馈赠。弗莱德和恩佐也走上前，双双向他行了一个正式军礼，郑重保证道，糖糖以后我们会一直守在你身边，好好保护你。完全出乎意料的反应让苏糖糖感动不已，谢谢你们。赵曼牵着苏糖糖走到统计科录入身份信息，可当他看到体检报告显示信息素未知时，眼底多了几分可惜和怜悯，因为以后他待遇择偶时都会比正常雌性差一大半，如此雌性保护机构就更应该多关照。赵曼将所有信息都录入完毕后，手动在后面设置了三个月保护期。好了，下面我将带您去参观新家，不必麻烦赵曼科长了，接下来的事由我们兄弟二人代劳。弗莱德接过钥匙，恩佐也抱起了刚刚分发的物品，赵曼愣了一下点了点头，没想到苏糖糖没有信息素他们也如此积极，看来是真的很喜欢。苏糖糖跟兄弟二人来到安排的住所时惊讶极了，他本以为只是一间临时安置房，却没想到竟然是一幢四层豪华的小别墅，全智能家居覆盖，高级传感器系统等等一应俱全。此外大厅里还飞着一只可爱的小蜜蜂
成机器人管家。超科幻的未来设计看得他目不暇接，恩佐却不太满意，这里太简陋了。弗莱德也皱起了眉头，堂堂如果你不喜欢这里，我可以另外为你购置一套装备齐全的庄园。庄园有钱人的世界他不懂。不用了，这里挺好的，那你有什么需要的我们都可以满足。他思考了一下，我失忆了，忘记了很多东西，如果你们愿意和我说一说这个国家的国事国情，我会非常开心的。既然有雌性喜欢听国事国情，更没有哪个雄性能够拒绝这种要求，毕竟这正是他们感兴趣之处，也是展示才华的大好时机。他们兴奋的点头，一左一右坐在苏堂堂身边，开始滔滔不绝的讲述着，直到夜晚才不得不离开。于是晚上巡逻部队在经过九卿别墅区时，惊奇的发现有一栋别墅上方和草丛里居然传来两股异常浓郁的 S 级雄性气息，根据探测仪显示还都拥有军事级别的强大战斗力。这栋别墅里到底住着何方人物，居然能劳动两位高等军事级别的 S 级长官亲自监护。第二天早晨，苏堂堂刚一开门就看到外面等候已久的弗莱德和恩佐，他们一个姿势潇洒的倚在飞行舰上，手里捧着大束海棠花，另一个则身后站着一群工人，正有条不紊的从舰舱里卸下东西，有家具、摆饰、衣服等等日常用品。见到他后齐齐行了一个礼，恩佐将手里的花递给了苏堂堂，今天是你的乔迁之喜，我们特来祝贺，这束花你喜欢吗？喜欢，它很香也很漂亮，是你刚刚采的吗？不是，恩佐有些心虚，不好意思说自己是从大半夜就开始蹲守，等到清晨第一缕夕光洒下来，花微微绽放时，就迫不及待的摘下来送给他。没有吗？那你的耳朵怎么了？比花还要红。轰的一下，原本只是耳朵尖尖的痕迹，瞬间蔓延至脸颊、脖颈。恩佐被他调戏的浑身像只烤熟了的大虾。苏堂堂忍不住笑了。弗莱德见他和恩佐言笑晏晏，眼底闪过几分波澜，放下手中的物品走过来。堂堂，不知道你喜欢什么风格，我就随便挑了几件家具，不介意吧？苏堂堂眉眼弯弯的看着他，当然不介意，你的品味很好。他一句轻飘飘的赞许，把他心里微妙的酸涩都抹去了，只想努力做更多更多。两人卸完货物后，和小蜜蜂机器人一起打扫卫生，忙碌到很晚才稍稍歇息。苏堂堂感激不已，想着报答他们一下，不料反而是弗莱德从兜里掏出一盒糖。堂堂，这是送你的，尝尝吧。他一向是甜，根本拒绝不了这种诱惑，迫不及待的拿起一块放进嘴里，下一秒整个人都不好了，一股浓浓的劣质糖精味在嘴里弥漫。弗莱德见他表情不太妙，有些紧张的问，怎么了？不喜欢吗？这糖是在哪里买的？不是买的，是星美商城特地为皇族和勋公贵族们供应的，杂质只有 10%。 就这？在开玩笑吧，还有别的糖吗？弗莱德和恩佐面面相觑，一脸疑惑，仿佛在说糖就是糖，还有什么别的种类？苏堂堂懂了，整个中央星只有这一种糖，区别就是杂质多少，平民可食用的杂质范围在 20% 到 40%， 贵族皇宫则控制在 20% 以内。作为一个视甜如命的人，苏堂堂完全无法接受，于是晚上他就开始在网上购置一些原材料和机器，开始自发研制糖果。他闻着里面香甜四溢的成品，打开光脑发送讯息，我有惊喜要给你们。惊喜？特别为他们准备的吗？兄弟二人收到讯息后受宠若惊，天底下怎么会有像他这么美好的雌性呢？这段时间弗莱德上校和恩佐少校频频出入九卿别墅区，部队很快就有流言传了出来，帝国双子星在同时追求一个没有性激素的雌性。流言传到了伯爵夫人乔伊的耳中，他不敢相信主人公居然是自己的一双儿子，毕竟他们连公主殿下都想拒绝。弗莱德，恩佐，你们疯了吗？放着性激素等级高贵的公主殿下不答应，反而去追求一个没有性激素的普通雌性。母亲，您不了解他，他不是普通雌性，是天底下最美好的雌性。是的，我从来没见过比他还要吸引人的雌性。乔伊张大了嘴巴，这是什么可怕的恋爱脑发言？一个连性激素都没有的雌性能有什么吸引人的？乔伊苦口婆心的劝道，儿子，虽然听说他的容颜很美，这确实很吸引人，但我希望你们都能理智一些。之前公主再三表达了想那兄弟二人为驸马的意愿，如果他们再抗拒的话，很有可能会触怒皇族尊严，甚至法律，后果是很严重的。关于 S 级雌性婚姻法律有特殊规定，由于数量极其稀少，拥有可取所有同等级或以下雄性的特权，违者触犯法律。而公主殿下恰好就是 S 级，不过一般根本没人反抗，所有雄性都求之不得。除了双子星，不仅是因为他们不喜欢公主，还因为公主喜好标记驸马后，将他们困于后宫调教取乐，不允许出门抛头露面，更别说工作了。而他们自从进兵营的那一刻起，就发誓要效忠帝国，绝不可能因为婚姻而放弃。兄弟二人坚定道，就算是触犯法律，付出惨痛的代价，我们也不会同意。乔伊被他们气得胸口疼，你们可以罔顾法律，但生理反应呢？怎么抵抗？弗莱德，我记得医生说你的发情期就在下个月吧，到时候没有同等级雌性的性激素，你该如何度过？雄性的发情热来势汹汹，越是等级高的越是如此，如果没有匹配性激素安抚，能被活活折磨死。我可以打抑制剂。抑制剂？你能打得了一时，能打得了一世吗？目前市场上所生产的抑制剂都只能起到很短暂的缓释效果，而且对身体有很严重的副作用，每打一次，下一次的发情期就会来得更快更猛，长期使用无异于饮鸩止渴。弗莱德紧紧抿着嘴唇不说话，恩佐也不知道该说什么，因为他的发情期就在哥哥之后。雄性发情期对性激素的渴望是刻在基因里的，如果得不到会焦躁、发狂、自残，甚至丧失理智，所以他们注定一生只能被雌性掌控着。很多人都是到了适婚年龄，自动到中央主脑里匹配合适的性激素，遇到匹配度高的直接结婚，毫无感情可言。但他们不一样，他们已经心有所属。伯爵见他们俩执拗的不吱声，知道这两个崽子还年轻，未经历过发情期，没尝过烈，就用更严重的后果恐吓他们。就算你们自信能够抵抗得了情热，你们还是战士，上了战场危机四伏，困难重重。如果因为战力值过高而精神崩溃，没有性激素的安抚，打算变成两只野兽吗？弗莱德一口否定，不会的，我们不会崩溃沦为野兽，就像亚斯兰帝上将那样。伯爵夫人深吸了一口冷气，那可是战神，他们怎么敢将自己与之相比？亚斯兰帝上将可是帝国极为珍贵的 SS 级雄性，经历过二次分化，拥有超强的控制能力，岂是你们两个毛头小子能比的？而且他至今未婚，是因为还没遇到过性激素匹配度高于 10% 的雌性而已。弗莱德和恩佐不愿意再听下去了，只知道他一字一句都是想让他们放弃堂堂，这是绝对不可能的，我们会努力追随他的脚步。他们心烦气躁的留下一句话就飞速离开了。离开了伯爵府邸后，弗莱德冲进部队训练场里打拳，接连打趴下几十个战士，胸中的郁闷也没疏解半分，满脑子都是慈母劝说的发情热性激素沦为野兽。其实他也害怕，怕发情期到来会被欲望控制住大脑，沦为性激素的奴隶，那样就再也无法和堂堂在一起了。弗莱德失魂落魄的走出训练场，不知不觉竟然走到了九卿别墅区，还按响了门铃，直到一抹纤细的娇艳身影打开门，对他露出了一个盈盈笑靥，他这才发现自己做了什么，自己竟然直接走到了堂堂家，简直太失礼了。
他该讨厌他了，对不起堂堂。还没等他说完，一块白色的包裹着粉质的东西掉进了他嘴里，味蕾间立即绽开无与伦比的甜蜜，是他从未品尝过的。这是什么？棉花糖，就是口感像棉花的糖。说着，苏糖糖拉着弗莱德走进厨房，打开自己一晚上的实验成果。漂亮餐盘里是五颜六色的棉花糖，有苹果味的，香蕉味的，草莓味的，这些就是我要给你的惊喜，喜欢吗？弗莱德立即像小鹰啄米似的点头，喜欢，太喜欢了。没想到糖糖居然会自己研制糖果，味道还这么美妙，胜过星球上最纯净的糖果千万倍。糖糖你太厉害了。苏糖糖微微勾唇，制作出来点小零食小糖果，对于他这个科学研究者来说不过是小菜一碟。喜欢的话，这些就送给你了，以后想吃还可以找我。弗莱德第一次收到磁性的礼物，还是这么漂亮珍贵的，他像捧着一个宝物似的，小心翼翼地放在离自己心脏最近的口袋里，既感激又感动。这些糖就像无尽的勇气，击溃了他环绕心间的纠结和懦弱。他什么都不怕，只要能和糖糖在一起。糖糖，你喜欢小动物吗？他迫不及待地要展示自己的忠诚。小动物，喜欢啊。苏糖糖不明白他为什么忽然问这个。下一秒，一股强劲的风忽然袭来，只见刚才还站在自己面前的英俊上校，已经赫然变成了一只庞大的金羽冠雕，现今星球上体型最大也最凶悍的猛禽之一。虽然早就知道这个星球上的人都拥有双形态，但乍得看到这个场景，苏糖糖还是受到了不小的惊吓。他管这个叫小动物，那自己是什么？小蚂蚁吗？攻击性十足的金羽冠雕在他面前温柔地俯下身子，伸展羽翼，仿佛在向他臣服，又仿佛在邀请他上去。他怀疑自己理解错了，堂堂手握重兵的上校怎么可能会让他骑在他的身上？但他的神态好像确实如此。见他迟迟没有动作，还有些受伤，是让我上去吗？他头上的金色羽冠点了点。苏堂堂不可思议地抬起脚，小心踩上他的翅膀，感受到身上轻飘飘的小磁性。弗莱德眼底闪过满足和喜悦，直接振翅飞出了别墅，身体忽然腾空。苏堂堂吓得紧紧搂住了他的脖子。正在他担心会不会因为飞行过快掉下来时，就发现了下面一派美丽的星球景色，巍然矗立的摩天塔，闪烁着光芒的太能精湛，一望无际的太空港口，热闹无比的空中游乐园，还有比故宫还要建造奢靡的皇族宫殿，简直太壮观了。他从未想过会以这种方式浏览中央星，就像做梦一样。弗莱德，谢谢你，你真好。被小磁性温暖的手臂拥抱着，弗莱德觉得自己现在仿佛是全天下最幸福的人，想就这么拖着他一直一直飞下去，永不停歇。狩猎场里，恩佐正在大肆发泄着怒火，忽然嗅到了一股熟悉的气息，抬起头来，只见哥哥正背着堂堂在空中飞行。雄性在雌性面前展露兽形和本领，是表达心意、甘愿臣服甚至求偶的表现，一般只有相处半年以上才会这么做。这才几天，哥哥竟然作弊。既然哥哥可以，那么弟弟也可以。虚的一下，他化身兽形从狩猎场里冲了出去。恩佐蛰伏在葱郁的山路丛林中，待弗莱德低空飞行时迅速跑出来，用毛茸茸的大尾巴卷起苏堂堂放到自己的背上，然后似一道闪电般朝山下急奔。苏堂堂一开始没反应过来，以为自己是从金羽冠雕身上跌下来，待稳住身形后才看清自己竟然在一头狼身上。看这巨大的健硕体型，还是一头狼王。他脸色大变，刚要呼救，就隐约闻到了一缕熟悉的味道。恩佐，是你吗？恩佐尖尖的三角形耳朵抖动了一下，似乎是在回应他。真的是他。苏堂堂惊讶不已。雪狼被称作星球上最漂亮的狼种，通体毛发丰厚而蓬松，洁白似雪，听觉发达，嗅觉灵敏，四肢匀称且修长，奔跑速度极快，快到弗莱德还没看清他的身影就消失在了山路。弗莱德发出一道震撼山林的怒吼，正是快速追了上去。金羽冠雕拥有鹰隼界最尖锐的眼睛，可以从万米高空俯瞰星球，把一切事物的行动轨迹都清晰尽收眼底。可森林中茂密的植被太多，把弟弟的身影遮挡得严严实实，很快就跟丢了。地面上目睹这一激烈争夺雌性盛况的雄性们，全都大为惊叹。看来流言都是真的。苏堂堂刚刚在天上浏览了中央星的大致景象，又被恩佐带到地面换了一个视角观看。他目标似乎很明确，从山路上跑下来后，就一路朝着西南方向疾驰，直至闯入一片鸟语花香、五彩斑斓的世界。这里是星际花园吗？也太大，太美丽了吧！恩佐知道他喜欢，便放慢了脚步，任由观赏。不知为何，刚才自己还在因为慈母的话而烦闷暴躁，现在心情却无比的平静惬意。这种感觉太神奇了，仿佛以后都不需要信息素，只要有他在身边就好了。苏堂堂从见识奇珍异草的兴奋中走出来，开始认真观察着面前这头漂亮的雪狼，越看越喜欢，越看越控制不住自己。有哪个女生能拒绝一只雪白毛茸茸的大狗狗吗？我可以摸摸你吗？恩佐闻言羞涩无比，头都快埋到毛发里了。他和哥哥在向他普及国情的时候，觉得他年龄还小，特意避开了一些雌雄的基本生理常识，导致他不知道雄性的兽形只有他的雌主才可以抚摸。苏堂堂看到他的反应，以为他在抗拒。你不愿意？不是，他愿意，非常愿意。他有些紧张的将脑袋慢慢朝他凑近。苏堂堂见识，立即开心的用双手抱住，疯狂入，好舒服，好棒啊！他忍不住夸赞，在他身上疯狂蹭。小雌性不知道自己的举动有多么暧昧大胆，在他魔爪下反复蹂躏的雪狼，一颗心都快扑通扑通的跳出来。正在他沉浸其中享受的眯上眼睛时，苏堂堂忽然停下了。我不会白玩你的，会付费。恩佐脸顿时黑了，他把他当做什么了？他不是那种雄性。糟了，一定是今天被哥哥刺激的显出原形，让堂堂误会了。也是，有哪家便宜雄性会认识几天就露出兽形勾引雌性的？不是摆明了想给人白玩的吗？他着急的团团转，连尾巴都垂了下去。刚想变回人形向苏堂堂解释时，就见他从兜里出了一个透明小盒子，里面装着五颜六色的小方块，这是棉花糖，尝一块你就知道。苏堂堂从中取出一块抛在空中，恩佐立即动作敏捷的一口接住，好奇的咬了咬，眸底顿时迸发出无比惊艳的目光，嗓间还激动的嗷的一声发出了狼嚎，简直太甜、太绵软、太好吃了。苏堂堂被他的反应好笑到垂地，意识到事态，恩佐立即用爪子捂住了嘴，太丢脸了，这哪是一头狼该有的反应，活像一条被主人奖励的狗。苏堂堂伸手揉了揉他的脑袋，没关系，这是我特地为你准备的惊喜，你能这么喜欢我很高兴，而且我觉得狼嚎超帅的。真的吗？他不觉得中二？真的，你可以像光脑里一样站在悬崖上对着月亮嚎叫吗？以前他只在书本上看到那样炫酷的图画，现在有幸可以亲眼见证，一点都不想错过。恩佐点头，迈开四肢走到高耸险峻的峭壁边缘，抬起漂亮的头颅，对着当空一轮巨大圆月长长的嚎叫，那浑厚的回音穿透了整个森林山谷，引发无数双幽绿色眼睛从暗中冒出了光，相互窥觑。群狼站在岩石上，沟壑中纷纷仰望着他们的王。与此同时，听到弟弟声音的弗莱德也迅速飞了过来。帝国双子星公然追求一个雌性，为了争宠不惜化为兽形的升级版流言，再次在人群中传开，传到伯爵夫人的耳中时，他十分气愤。本以为白天的规劝会让他们有所收敛，没想到愈发的大胆，还玩起了
的众目睽睽之下宣誓主权，是在反抗他吗？事情若传到了公主耳中，她脾气不好，定会狠狠收拾他们的。她膝下就这么两个儿子，还这么优秀，可不能早早的陨落。想找那个没有信息素的雌性聊一聊，可雌性保护机构给她设置了3个月的新人保护期，未经允许任何人不可探视，却可该如何是好啊？她在客厅急得来回踱步，倏然脑海中闪过一个人：弗莱德和恩佐的长官，帝国的战神亚斯兰帝上将。作为兄弟俩的偶像，一诞生就是埃尔公爵家族百年难得一遇的高贵变异品种白虎，甚至拥有极其罕见的 SS 顶级战斗力。他从小就展现出超常的天赋，14岁进入兵营，开始带领中央军团征战星际，不到20岁便被封为上将。22岁他竟然史无前例地分化出了一双翅膀，煽动时会带起来漫天火焰，真正的如虎添翼。年仅26岁便成为史上最年轻的战神，赤焰一虎的称号便遍布全星际。而最神奇的是，按照常理来说，再强大的雄性也会受制于雌性，因为他们需要依赖雌性度过发情期，抚慰因为战斗力过高而随时可能崩溃的精神。可亚斯兰帝上将却没有，他清心寡欲，不近女色，也安稳度过了26年。在参加战斗如此频繁的情况下，精神还没有崩溃过一次，只能说他还未逢对手。如果由亚斯兰帝上将出面训诫，应该会很有效果吧。想到这，乔伊立马开始行动。此时格兰斯摩尔莫庄园，一道英姿修拔的男人矗立在广阔教场上，军帽帽檐压住他月白色凌厉碎发，遮住庄严冷冽的赤焰瞳眸。前几日隶属于中央星系的卡洛斯星球发生大型武装暴乱，连累无辜者死伤无数，所以他欲领兵镇压。白虎军团第七部整装待发，此时有侍从远远递来了文书：乔伊伯爵夫人联合5位侯爵子爵夫人上书请求您的帮助，介于对方是高等雌性公爵，请您务必一看。亚斯兰帝慢条斯理地戴上皮质手套，文书内容大意就是他的两个儿子正在追求一个没有信息素的雌性，求他帮忙劝诫一下。弗莱德和恩佐就是军营里那两个初露头角的校官。亚斯兰帝嘴角掀起一丝嘲讽，给出建议：年纪轻轻就沉迷雌色，将来也难成大器，退伍回家带孩子吧。白虎军团第七部的战士们发出轰天的笑声。亚斯兰帝转身，玄色披风被寒风烈烈吹起，指令沉静而威严出征。苦苦等待了两天才得到回信的乔伊夫人，待看到回信时，心一下子凉了半截。亚斯兰帝上将不仅不愿意帮忙，还把这事当做一个笑料。不过确实如此，如果儿子们真的和那个没有信息素的雌性在一起了，以后上战场随时都有可能沦为发疯的野兽，还不如早早退伍。他脑海中忽然灵光一闪，上将的这番冷嘲热讽定会让儿子们大受打击，说不定羞愧之下就放弃了，毕竟那可是他们最崇敬的偶像。想着他就开心地携着信朝军营赶去。只是还没到，英式第一特战队和战狼反恐精英同时接到了军令。 X 星球趁卡洛斯星球发生大型武装暴乱，劫持数十万子民，胁迫亚斯兰帝上将去荒星，并联合16个星球首领倾全军之力共同击杀亚斯兰帝战神，必要时刻有可能会使用瘴气弹。弗莱德和恩佐拍案而起，100年前 X 星球就是因为使用星际联合明令禁止的瘴气弹，才导致中央星全军覆灭，连累大量雌性也相继死亡。如今他们无耻的故技重施，如果将瘴气弹的威力全部用在上将一个人身上，就算他是兽神在世也难于幸免，所以军务部急令让他们即刻前往战场见到亚斯兰帝上将，务必劝其撤离。若是以往，弗莱德和恩佐定会毫不犹豫地立即出发，但现在他们有了牵挂的人。于是二人打开光脑给苏唐唐发送了讯息：抱歉唐唐，前线传来紧急战令，我们必须立刻前往增援，不能陪你一起种花了。怕他担心，故作轻松地说道：和平常一样，等任务完成了就会回来。那就好，祝愿一切顺遂，我等着你们平安归来。小雌性温柔和婉的声音传入耳际，让两个站在冰冷战舰甲板上的校官心里都暖融融的。这种有人惦念等待着的感觉真好。种花的计划被延迟，苏唐唐觉得这段时间身体也恢复得差不多了，应该出门走走，熟悉一下生存环境。一出门却发现一路上几乎都看不见什么雌性，大家看到他也都像看到什么珍稀物种似的，纷纷停步观看。他不知道在中央星，陌生雄性这么直白地盯着一个雌性是犯法，可以用骚扰的名义起诉，而路人明明知道却依然控制不住自己的眼神，是因为太惊讶，这么大的太阳居然有雌性愿意出来，还是美丽到如此不可思议的。就算他要出门，也该是乘坐最豪华的飞行器，身后跟随一群高等级的帅气雄性才对，怎么会如此朴实无华的独自一人散步呢？若不但于法律的严格，他们早就扑上去嘘寒问暖提供帮助。到达一个公园凉亭，苏唐唐终于看到了雌性，还是一群，他们围绕在一起不知道在讨论什么，十分热闹。他有些好奇的凑过去才发现好像在讨论化妆品，忽然从人群中听到一道清透的男性嗓音，那声音一出，周围讨论的雌性立即安静了。苏唐唐朝人群缝隙中看去，只见中间坐着一个身穿白大褂、戴着金丝链条眼镜、面容俊美的年轻男子，正拿着一个面霜挖勺朝一个左脸遍布疤痕的雌性脸上涂抹着膏体。陆院长，我脸上的伤疤真的能够去掉吗？积雪草有抗菌修复胶原再生的作用，可以在一定程度上缓解疤痕，虽然不能保证完全驱除，但长期使用会有淡化效果，能淡化一些也好，只要这些伤疤不要这么狰狞丑陋就好了。艾米咬着唇，她本身就是信息素等级最低微的地级雌性，脸还在小的时候不幸被烧伤，留下了非常难看的伤疤，为此一直很自卑。露丝里看出了她的情绪，安慰道：艾米小姐，这个世界上本就没有完美的容颜，每个人都多多少少有自己的缺点，您无需自卑。她话音刚落，苏唐唐忽然被身后匆匆赶来的雌性推了一下，整个身子都向前倾去，刚好撞到了男人手中的金属挖勺。露丝里抬眸就看到了一张惊为天人的盛世美颜，微风吹过，轻轻扶起她海藻般乌黑柔密的长发，露出那张巴掌大的精致脸蛋，她美的明艳动人，勾魂摄魄，好像在打脸她刚才的话。露丝里神色正然，刹那间觉得整个世界都安静了，静的只能听到自己的心跳。对不起，我不是故意的。苏唐唐俯身捡起了那枚金属挖勺递给她，露丝里这才意识到自己有多失态，竟然直勾勾的盯着一个陌生雌性超过10秒，在法律里都够量刑了。20多年来她从未这样过。她起身郑重地行了一个致歉：抱歉，这位小姐，请宽恕我的冒犯。苏唐唐一脸疑惑，不明白他哪里冒犯了，但他看到了一个感兴趣的东西，他胸前火红色的凤尾花的徽章，他在书上看到过，这个徽章好像代表着帝国科学研究院，他是里面的工作人员吗？突发的动静也让周围一群雌性注意起了苏唐唐。天啊，你好美啊，你的皮肤怎么能这么白皙细腻？排山倒海的夸赞一起袭来，让苏唐唐有些无所适从。露丝里看着他满眼茫然的神采，纯澈又懵懂，和明艳娇媚的外表形成严重的反差，眼底泄出点点笑意，很吸引人，他值得这世界上一切最美好的赞词。看着看着，他不觉又出了神：你平时都用什么化妆品呢？保养的这么好，你的信息
素是什么味道，什么等级，一定非常香非常高贵吧。面对无数的询问，苏糖糖选择用一句话终止所有声音，我是个孤儿，没有信息素。话落，周围叽叽喳喳的人群瞬间鸦雀无声，人群中有个 A 级雌性不愿意相信他，驱动了 A4 型友好类信息素，一般用于同性之间相互交流熟悉，会勾起对方的信息素予以回应。可苏糖糖却无动于衷，这只有两种可能，一是他是等级比他更高的雌性，二是就是他没有信息素。可他是优秀的 A 级雌性，再高就是帝国珍贵的 S 级雌性，每一位都被记录在案，并没有苏糖糖的面孔，所以只有后者了。 A 级雌性震惊的收回手，你竟然真的没有信息素。苏糖糖点头，他从不说谎。露丝里长睫低垂，微微遮住眼底闪烁的光芒，方才倾泻而出的点点笑意也逐渐凝固住了。他们不是一个世界的，他该走了，再留在这里很难保证不会再继续偷看他。苏糖糖之所以坦白，就是想打消他们的疑虑，好腾出时间和佩戴着凤尾花徽章的男子说话。没想到他还没来得及开口，对方就走了，走之前连看都没看他一眼，似乎没有兴趣交谈。他刚要跟上去，就被身边的一群雌性拉住。行了，那不是你能消想的雄性，还是算了吧。刚才一群对他充满羡慕崇拜的雌性，现在眼里只剩下了怜悯。他可是百年书香门第的唯一继承人，帝国极其稀少的 S 级雄性，在择偶方面理性客观的很，连我们都不敢打他的主意，更别说你了。别看他性情温润平易近人，愿意为大家提供帮助，那只是因为我们是雌性格外关照吧。就算你再漂亮也没用，没有信息素，无论怎么缠着他，他也只会礼貌拒绝你。苏糖糖觉得他们好像误解了什么，他只是想问他是不是国家科学院里的人，了解这里的科学水平、运作方式，看看自己有没有希望再就业。他叫什么名字？是国家科学院里的人吗？刚才是在给你们提供实验产品。他一连问了三个问题，在场的雌性纷纷摇头，觉得他冥顽不灵，也懒得劝了，纷纷散开。苏糖糖觉得他们的误解更深了，便不打算继续询问。他转身看向那个左脸遍布疤痕的地级雌性，你的疤痕是烧伤造成的吗？见对方点头，苏糖糖继续说道，他早就到了成熟期，使用一些外敷的修复药膏作用已经不大，必须要介入激光手术或者注入肉毒素治疗。艾米一脸迷茫，根本听不懂他在说什么。苏糖糖不了解这里的医学发展水平和专业名词，一时半会没办法解释清楚，便问他要了光脑后，后发现佩戴着凤尾花徽章的男人并没有上飞行器，而是步行朝西走去。他是回工作岗位吗？他有些好奇地跟了上去。露丝里走着走着，忽然察觉到有人跟踪他，他凝聚瞳力，从对面大厦的反光玻璃上看到了一抹鲜浓的身影，是他。一瞬间，方才平复的心跳又扑通扑通不受控的加速了起来。他故意兜了两个圈子，确定他真的是在跟踪而不是顺路。为什么要跟踪他呢？是想和其他雌性一样向他寻求帮助，索要一些改善相貌的药膏吗？可他几经足够完美，浑身上下每一处都无可挑剔，不需要做任何调整，还是对他感兴趣？他不敢这么想，一想就心跳如雷。他是个没有信息素的普通雌性，而他是 S 级雄性，他们之间没有任何匹配度可言。哪怕他是 A 级、B 级或者刚刚及格的 C 级，甚至只有微弱的信息素，他都不会如此笃定。可现在，他们之间隔着巨大鸿沟，不应该发生任何纠葛。他紧紧攥着拳，像是下定了什么决心般加快脚步。他从未如此无礼过，明明知道一个雌性想和他搭讪，却冷酷的逃避，这下他该放弃了吧？这么想着，他听到身后的脚步更加急促，因为他的步伐太大，普通人难以追上，甚至还隐隐带上了小跑。为什么这么锲而不舍？他迷茫了。他认识的雌性，由于地位崇高，性格一般都十分骄纵和傲慢，尤其是在对待雄性上，根本不会有如此耐心，在烈日炎炎下一路追随，即使被刻意甩开，也绝不放弃。他怎么可以让一个如此单纯、率真、美丽的雌性忍受这种痛苦呢？简直是卑劣！可一直以来严格恪守的雌雄匹配制度，以及这么多年来所接受的门当户对家庭教育，又让他望而却步，所以他直接走到了工作地点。苏糖糖也停下了脚步，抬起头。看着高耸入云的摩天大厦上赫然写着的几个大写字母，露出了欣慰的笑容。中央帝国国家科学研究院，猜对了，真的是这里。他跑了一路，累得气喘吁吁，口干舌燥，想找个地方喝口水，就看到旁边有个冰淇淋自动贩卖店铺，一头扎了进去。科学研究院严禁一切外来人员进入，进入后就真的再也见不到他了。因为这个设想，脑海中天人打架了一路的露丝里彻底缴械投降，自暴自弃的转身时，却见身后空荡荡一片，完全没有刚才小磁性的半分身影。是啊，在烈阳下追逐一路还没有回音的情况下，任谁都会心灰意冷的吧？更何况他还是个美到令人心惊的磁性，平时不知道该有多少人主动献媚，根本不可能像他这样怠慢半分。他紧攥的手愈发用力，以至于指骨都清白交加。他一定厌恶极了他这个冷酷、势力又无情的雄性了吧？他久久地站在台阶上，久到太阳都落了山。而对此一无所知的苏糖糖走进店铺，买了个巧克力味的冰淇淋。刚吃几口就发现店里人越来越多，他好奇地看去，果然在胸前都看到了一枚凤尾花徽章，不过是白色的，尺寸偏小，和刚刚那个男人的深红色有出入。苏糖糖找了在人群中的男人搭话：“你好，请问你是科学研究院的工作人员吗？”在一旁像其他雄性一样装模作样的买冰淇淋，一边吃着一边偷瞄苏糖糖的林轩。没想到漂亮小雌性居然对他笑了，还走了过来跟他说话。顿时吓得冰淇淋都掉，结巴的不行，捋了好几遍才把舌头捋手。环境管理部实习生林轩，我叫苏糖糖，对你们的研究院很感兴趣，请问可以进去参观一下吗？虽然院长明令禁止，不允许任何无关人员进入，但林轩不忍心让他失望，便咬了咬牙，重重点头：“当然可以，但是今天已经下班了，很多科室都关了门，我明天带你去看吧。”两人互加了光脑后，看着苏糖糖离开，他整个人都晕乎乎的，像喝了假酒似的傻笑。他失眠了，开心的，没想到自己一个普通的 B 级雄性，有一天会被这么美丽的雌性搭讪。与此同时，在城市的另外一个角落，黑漆漆的松岭半山别墅内，有一个人也失眠了。从转身看不到小雌性身影的那一刻，露丝里就开始后悔了，满脑子都是他的音容笑貌。他想向他道歉，却发现自己对他一无所知。大半夜冒昧给一群白天在公园的雌性打电话，结果他们也不认识。翌日，国家科学研究院一组研究员正在汇报工作，却发现一向精力充沛的院长眼下一片乌青。这已经是今天第三次走神了。院长，您还好吧？您需不需要休息一下？没事。露丝里回神，您了您没心。忽然，一道熟悉的悦耳声音传来，露丝里条件反射抬起头，就看到自己心心念念的小雌性身影出现在了窗外。18岁女科学家一睁眼睛竟穿到了兽人星球，还觉醒4S 级万人迷信息素，绝世白虎、腹黑雄狮、霸道熊猫、恶龙首领，甚至还有这么一群星际巨佬们对她展开疯狂追求。可起初，女孩来到这个
星球时，身上却并没有检测出任何性激素，因此露丝里即便对女孩心动，却还是冷酷的逃避，只因她是 S 级雄性，他们之间没有任何匹配度可言。他刻在骨子里的门当户对的家庭教育，更不允许他去追求没有性激素的女孩。可当他甩掉女孩时，却后悔极了，以至于到了深夜都无法入睡。没想到自己第一次的犹豫，就这样把她弄丢了。于是，一日，双眼无亲的他来到研究院时，一向精力充沛的他却已经走神三次了。露丝里烦躁的拧了拧眉心，突然听到一道熟悉悦耳的声音，竟看到心心念念的小磁性出现在了窗外。是他，他怎么会出现在这里？难道是兽神听到了他的祈祷？他放下报告就要冲过去，下一秒却看到了紧跟在他身边的雄性，那好像是环管部新来的一个实习生，因为相貌清秀，受到很多雌性欢迎，此刻正在热情地介绍着什么。当看到小雌性时不时露出惊喜的笑容，一股极度的情绪从胸口升腾起来。露丝里几乎是瞬间到达了两人面前。苏糖糖被突然出现在面前的高大身影吓了一跳，林轩也吓得不轻。露丝里眼神冰冷地看向林轩，谁允许你带外来人员进入研究院的？林轩支支吾吾说不出话来，自己明明格外小心了，没想到还是碰上了院长。院长，对不起，我的朋友对研究院很感兴趣，所以我才带他进来。闻言，苏糖糖惊呆了，这不是昨天在公园里碰到的那个男人吗？他竟然是研究院的院长。林轩垂下头，知道工作应该保不住了。他刚想申请在领罚之前能不能先把苏糖糖送出去，就见院长忽然将手放在胸前，俯身行了一个极为绅士的礼节，请问我是否有荣幸邀请您参观科学研究院呢？林轩不可置信地抬起头来，心想院长您这样是不是有点太不道德了，就接触到他警告的目光，连忙一溜烟跑了。苏糖糖也懵了，他自知连累了林轩，正在想办法解决，没想到事态朝着完全无法预测的方向发展了。院长，是我执意要进研究院的，希望您不要惩罚他。只是没想到话还没说完，露丝里就答应了。谢谢院长，不用这么客气，叫我露丝里就好。苏糖糖朝他友好地伸出手，我们昨天见过，在城西公园里，你还记得吗？露丝里看着他的手，神色威正，旋即紧紧地握了上去。他的手包裹在掌心里很舒服，这次他一定会好好抓住。那我带您详细参观一下吧。苏糖糖开心地点头，只是他眉眼低垂，确定要这么一手牵着手逛下去吗？露丝里循着他的目光看去，指尖像触电了般立即松开了。他竟然握着他的手这么久，他不会以为他是什么下流的登徒子吧？苏糖糖看着他被红晕浸透的耳廓，不禁笑了。这堂堂一个大院长，怎么比实习生还要害羞？会议室内，一众等着汇报重要工作的下属们看到这一幕，目瞪口呆。院长这就抛下他们，带着小雌性逛研究院了。露丝里不愧为一院之长，详细的向他介绍了各个地点、用途、生产线、设立理念等等。听得苏糖糖看向他的目光里也多了几分敬佩。知道他是院长时，他就很惊讶，毕竟如此年轻。联想起昨天那些雌性说他是百年书香门第唯一继承人，还以为他成年后会顺理成章的接管家族产业，没想到知识储备量如此丰富，是百年难得一遇的科学天才。这时苏糖糖注意到一个告示栏，上面还写着招聘启事。结合露丝里的介绍，得知地球和中央星在生物科技的发展进程相差不大，自己完全可以胜任。苏糖糖便提出要回去，露丝里顿时慌了。他在中央城的旋转餐厅预定了位置，本来想跟苏糖糖一起共进午餐，却还是被无情拒绝了。苏糖糖满脑子都是赶紧回去多看看书，将所学和这里的所需结合在一起，准备明天的应聘。露丝里懊恼，正千方百计的想办法挽留他，就听他道：“我们明天再见。”怕他和昨天一样转瞬即逝，露丝里当即从胸口摘下了那枚凤尾花徽章，这个送给你，有了它，无论何时你想进入研究院都会畅通无阻，不用去找那个实习生了。苏糖糖被他的大方惊到，这可是院长徽章，代表着研究院最高的权力和荣誉。不了，我会凭自己的实力得到一枚的。苏糖糖走了半晌，露丝里还有些恍惚，没明白是什么意思，但很快就被期盼的喜悦淹没。明天他还会来。第二天，露丝里特地从衣橱里选了一套白色西装，既凸显男性清削挺刮的身材，又透出一股温文儒雅的成熟魅力。看惯了他穿大白褂的员工们，乍得看到这架势，纷纷惊呆了。露丝里一大早就到研究院等待着，从清晨等到中午，又从中午等到下午，直到今天的最后一个项目招聘新员工。他的腕表快被看烂了，心情也早几层期待变得失落无比。或许昨天的承诺不过是个敷衍的幌子，他根本就不想再见他了。一群科学研究院的元老级别教授见他的精神状态这么差，建议让他去休息。露丝里起身就要走，广播里传来最后一位面试者的名字，苏糖糖。闻言，露丝里眼睛蹭的一下亮了。一群老教授听到是雌性就议论了起来，毕竟研究院的工作很劳心费神，连有些雄性都很难坚持下去。在他们看来，苏糖糖就是一位任性的雌性，来给工作添乱的。一位老教授率先开了口，他的语气算不上友好：“苏糖糖，你是来面试的吗？”“是的。”苏糖糖坐到面试板凳上，依次向面试官们打招呼。轮到露丝里时，附带了一个极具暗示性的 wink， 露丝里被迷的心脏都停止了跳动。见此，老教授问道：“你是来面试院长助理一职的吗？”这种情况他见过不少，院里经常会有雌性溜进来追求院长，死缠烂打的泡在实验室里不肯走。科学研究院禁止一切外来人员进入的条令就是由此而来。院长虽然性情温和，谦谦有礼，从不斥责雌性，但那只是基于对性别的尊重。在工作上，他一向大公无私，严格缜密，不会对任何人例外。哪怕她很漂亮，还长了一个 wink， 简直是自取其辱。老教授直接问露丝里，想让他一句话让对方死心：“院长，您怎么看？”不料下一秒，露丝里直勾勾的看着苏糖糖通过。一群教授一脸懵：“什么通过什么？”他一句话都没问，什么资料都没审核，就直接通过了。看来自取其辱的不是对面小雌性，而是他们。苏糖糖轻咳了一声：“谢谢院长的赏识，不过我今天来应聘的不是助理一职，而是研究员。”话落，众人皆惊。如果院长实在喜欢，把他放在身边，当一个赏心悦目的花瓶也不是不行。可研究员却是极其珍贵，是科学研究院的支柱。研究院上上下下加起来有几万名员工，其中不过200位研究员而已。露丝里也清醒了不少，助理他可以让他轻轻松松的上位，但研究员，一位老教授被他气得吹胡子瞪眼：“凭什么？你有过工作经历吗？”“都没有。”“这里是我的热爱成果。”苏糖糖从档案袋中取出几份资料，待看清上面的字后，老教授们齐刷刷震惊了。那是中央帝国科学研究院内部测试题，就连他们去了也未必能够全部答对。可现在拿在手里的却是一份满分答卷，上一个满分还是院长。露丝里接过试卷，眼底也透着深深的震撼。老教授们惊愕不已，他哪里是一个任性而胡闹的雌性，分明是一位真正的科研天才。
他的才华在这份答卷上展露无遗，他们也没什么好再考核的，直接询问他的喜好。苏糖糖表示想成为一名药剂师。文言教授一脸沉思，生药部是研究院的核心，必须要有多年丰富的工作经验或者研究成果才能够入职。虽然苏糖糖不符合，但满分答卷已经证明了他的实力。这样吧，你谈谈对抑制剂的了解。苏糖糖准确分析了抑制剂的成分，并指出了应剂量过大损害人的脑部细胞，导致狂躁等精神症状的弊端，而帝国早就需要新型抑制剂，并提出对症下药而不是下猛药。抑制剂的制作应该和信息素联系在一起。他侃侃而谈，听得全体教授骇然，纷纷看向陆斯里，因为这些观点就是院长即将要发表在赛里的内容。全院上上下下研究员苦心研究了几年的成果，竟被他随便翻几本书就发现了。陆斯里盯着他，墨紫色瞳孔迸发出无比烁亮的光芒。记得刚认识的时候，他觉得他是没有信息素的普通雌性，而自己是 S 级雄性，毫不匹配。现在看来，他分明是一颗闪闪发光的宝石，而自己则自大又狭隘，是他配不上他。陆斯里从礼盒中取出一枚象征着科学研究员身份的粉色凤尾花徽章，走到他面前，温柔地为他佩戴上。苏糖糖小姐，恭喜你通过面试，我可以邀请你一起共进晚餐吗？苏糖糖摸着徽章，开心地和他一起出去。突然，一阵洪亮而悠长的钟声传来，陆斯里表情立即严肃了起来。殿中敲响，必有国丧。但近几个月来，宫里并没有什么王公贵族病危的消息传出来，那就只能是地位与皇族齐平、刚刚领兵出征的亚斯兰帝上将。抱歉，糖糖，我知道，你快去吧。陆斯里登上飞行器，以最快的速度赶往皇宫。亚斯兰帝上将，他听弗莱德和恩佐说过是他们的偶像，拥有极其罕见的 SS 顶级战斗力。不知道弗莱德和恩佐听说了这个消息会不会难过？他漫无目的的走着走着，不知不觉又走到了星际花园，而在一个数米宽的深坑里，看到了一只红色的小老虎。明明是杀伐果断的猛虎战神，却被女孩当成了没有断奶的小老虎，又是给他投喂羊奶，又是给他洗澡澡。小老虎绝望，完了完了，自己要被小雌性看光了吗？就在刚刚，亚斯兰帝用一己之力抵挡了瘴气弹后，用尽最后一丝力量才返回了故土。他渐渐褪去人形，变成一只伤痕累累的小老虎，默默迎接着死亡，却被刚好从研究院出来的苏糖糖捡到了。看到小老虎遍体鳞伤的趴在深坑里，苏糖糖轻柔的抚了抚后颈，却不想这一抚，一股排山倒海的信息素立即顺着小老虎破裂的腺体凶猛入体，神奇的为他连接上断裂的经脉，愈合了破碎的皮肤，这让昏迷不醒的小老虎再次睁开了眼睛。而这一眼让苏糖糖感受到浓浓的求生欲和依赖。别怕，我带你回家。苏糖糖用衣服将他牢牢包裹住后，用小型飞行器飞往九清别墅区。到了家，苏糖糖配了两针急救药，却见刚刚还奄奄一息的小老虎身上的血液已经凝固了，根本没有丝毫伤痕。他震惊了，没想到这里的小动物身体恢复能力这么强。他用指尖点了点他的虎脑袋，小老虎舒服的直呼噜，翻过身来将柔软的肚皮露给他，好像这里也要摸摸。苏糖糖被他可爱晕了，将全身上下又仔细检查了一遍，确定没有任何问题后，才放进一个临时搭建的小窝里。他寻思着把小老虎送到动物保护机构，打开光脑却看到，由于亚斯兰帝上将陨落，从明天开始全国休假一周的讯息。看来还得养这只小老虎一周了。第二天，太阳都快晒到屁股上了，小老虎也没醒。他轻轻戳了戳他的脑袋，还在睡啊？到底是老虎还是小猪啊？小老虎感受到动静，悠悠地睁开了眼睛。苏糖糖这才发现他的眼睛是红色的，像血红宝石一样漂亮极了。此刻，小老虎懵懂地眨巴着眼睛，他是谁？好美啊！是他的妈妈吗？小老虎张嘴叫了一声。苏糖糖本以为虎仔的叫声会和小猫咪一样，没想到奶里奶气的像只科尔鸭。苏糖糖笑得花枝乱颤，丝毫没注意此刻小老虎静静盯着他的胸口，咽了两口口水。妈妈，饭饭。突然，小老虎张开嘴扑上身来，苏糖糖吓了一跳，条件反射拎起他的后颈就扔到一旁，力道不小，但小老虎七平八稳地落在了地上，只是一脸的无辜和迷茫。苏糖糖没想到老虎这么小就有攻击力，竟然还想咬他。你干什么？被妈妈凶了？小老虎更加委屈了，垂着脑袋呜咽两声，提起爪子揉了揉自己空荡荡的肚子。他只是饿了。苏糖糖竟然看懂了他的意思，怪不得小老虎刚才像遇见家人似的对他撒娇，原来是把他当成妈妈了吗？他俯身揉了揉他的脑袋，对不起，冤枉你了，但是我不是你的妈妈。小老虎好奇地歪着脑袋看着他，不是妈妈，那是什么？苏糖糖思索了一下，我是你的主人。主人两个字出来，小老虎立即觉得自己的心脏酥酥麻麻的，很舒服也很有归属感。他喜欢主人，尾巴摇得像飞机的旋翼似的，高兴得不行。好了，在这里乖乖等着，我去给你冲奶。小老虎安静地坐在一旁看着他，四肢紧紧抱着奶瓶咕噜咕噜狂炫，主人冲的瘦奶真好喝。以前因为工作繁忙，苏糖糖并没有时间养宠物，经常看到别人朋友圈发小狗小猫，羡慕的不行，没想到自己上来就养了一只小老虎。苏糖糖摸了摸小老虎的下巴，要不叫你兰兰吧。闻言，小老虎喝奶的动作顿了一下，似乎是觉得这个名字有点熟悉。喝完自己在这里玩一会儿，我去上楼给你准备个惊喜。小老虎像听懂了一样，乖巧的喝玩具玩起来了。玩着玩着，时不时还抬头朝楼上张望去。过了一会儿，楼上传来呼唤，小老虎立即叼着球跑过去，却看到了一池子清水。不会是要洗澡吧？他傻眼了，转身就要跑，却被苏糖糖眼疾手快的捏住了命运的后脖梗。想去哪儿呢？过来洗澡了。明明是温柔至极的声音，此刻飘在耳畔，却有点像邪恶的魔鬼。不要不要，他不要洗澡。小老虎拼命的挣扎，苏糖糖全当没看见，身上这么脏还不想洗澡？你要变成脏脏虎吗？说完不顾他反抗，他直接把他放进了水里。蒙受四肢激烈挣扎下，扑通扑通的水花从池子里溅起来，弄湿了一地。苏糖糖不满的啧了一声，伸出双手，一手牢牢按住他的虎头，另一手紧紧握着他的腰身，成功制服。然后就发现他不仅不动了，整个虎躯也僵硬的不得了，滴溜溜打转的眼睛更全是羞涩，看都不敢看他一眼。怎么了？苏糖糖感受到他的异样，微微一愣，这才像意识到了什么，他憋住笑意，一本正经道：“原来是雌性啊。”兰兰一脸问候：“主人看错了吧？他是雄性。”雄性？小老虎不乐意了，仰着身子四爪朝天，拼命的展示在他面前，活像一个小流氓。苏糖糖疑惑：“怎么了，小雌性？”哇！小老虎气得他直接叫出了声：“小雌
自信，你的叫声好可爱呀、啊！哇哇哇！小老虎弓起毛茸茸腰背，拼命制造出凶狠的吼声，可是听起来仍然很凶猛，还没有一只猫发威可怕。苏糖糖笑得不行，来回逗弄几次才决定放过它。对不起啊，兰兰，主人刚才没看清楚。小老虎用屁股对着它，仿佛不想再理会它了。苏糖糖戳了戳它厚厚的爪子，看看这是哪家的小雄性啊，气量这么小。行吧，你要是不想见到我的话，我就走了呀。小老虎闻言一惊，立即从水里跃起，嗷呜一口咬住它的衣角。苏糖糖简直要被它萌化了。对不起兰兰，我不该戏弄你的，伤到了你的小小自尊心。不过主人一定会对你负责的。真的吗？小老虎眸底冒出欣喜的熠熠光芒，那主人会对他负责一辈子吗？他期待地看着他，等待承诺。苏糖糖居然从那亮晶晶的眼底 get 到了想法。一辈子？那可不行，别看他现在比猫还乖，长大后野性爆发可是要吃掉他的。但要先听话，不许违抗主人的命令，乖乖洗澡。小老虎疯狂点头，兰兰最听主人的话了，接下来他无比的配合。苏糖糖的清洗之路也顺畅了不少，洗完后他直接惊呆了，兰兰居然是一只白虎，简直太漂亮了，他是捡到宝了吗？苏糖糖忍不住将他抱进怀里，疯狂的揉搓。兰兰被这突如其来的王者待遇暴击到，怔了一下，随后纵身一跃，四肢都挂在他身上，摇尾晃脑的撒娇卖萌。正美滋滋的享受着这亲密接触时，他又被提起来了。怎么了主人？兰兰，你的爪子抓到我了，明天把指甲剪了。明明是杀伐果断的猛虎战神，却被女孩当成了没有断奶的小老虎，又是给他投喂羊奶，又是给他洗澡澡。小老虎绝望，完了完了，自己要被小雌性看光了吗？就在刚刚，小老虎在女孩的威逼利诱下只能妥协，乖乖的配合他给自己洗澡。可当美滋滋享受奖励的抱抱时，他又被提起来了。怎么了主人？只见苏糖糖笑了笑，兰兰，你的爪子抓到我了，明天把指甲剪了。小老虎表情一瞬间凝滞了，拼命摇头表示抗拒。他没有，明明收起来了，是主人的肌肤太嫩了，不要也得要，休想是萌行凶。想到没有指甲就不能玩猫抓板了，他瞬间耷拉着脑袋，不知道为什么这虎头虎脑的委屈模样总会激起苏糖糖的欺负欲。只是他不知道这种恶趣味在晚上的时候遭到了惩罚。他把小老虎放进装备齐全的仿真生态窝里，看着他眯上眼睛就放心的回房睡觉。没想到大半夜有东西嗖的一下灵活钻进被窝，吓得他猛然惊醒，掀开被子一看，是某只养着肚皮的小白虎，还想要试图撒娇赖在这里。主人我来了。苏糖糖咬着牙警告的将他拎了回去。兰兰，回你自己的窝里睡。小老虎垂着尾巴一脸不乐意，半个小时后又故技重施，苏糖糖再次将他拎回去。可如此反复几遍，他快被困意折磨疯了。他就不明白了，那么漂亮舒服的一个窝他不睡，为什么非要过来和他一起挤？那个窝没有主人漂亮，也没有主人身上舒服，兰兰想要和主人一起睡。看着他爪子死死抓着床单，铁了心要赖着不走的架势，苏糖糖没办法，只得暂且抱着他一起睡。夜深人静黑漆漆的房间里，小老虎纯净明澈的红宝石眸子一瞬不顺的望着熟睡的少女。主人真的好美，好像好软啊。他忍不住伸出舌头舔舐着她的脸颊。第二天早上，苏糖糖浑身一震，低头看向撕破衣服埋在胸前的老虎头，额间全是黑线。兰兰，告诉过你了要乖乖的。闻言他无辜的咂巴了一下湿漉漉的眼睛，果然不能和宠物一起睡。苏糖糖攥紧手控制了一下呼吸，拿着衣服走进了浴室。主人是生气了吗？早上起来都没有抱他贴他，给他冲瓶瓶奶了。小老虎有些不知所措的摆着尾巴，听着外面哗啦啦的水流声决定去道歉。不料刚走到门口就看得他眼珠子都直了。苏糖糖忽然听到了一阵猫猫碎碎的脚步声，转过身果然是兰兰，不过他怎么流鼻血了？你怎么了？看到苏糖糖担心的冲过来，小老虎鼻血如注直接晕厥了过去。苏糖糖一脸懵，给他做了紧急身体检查，却发现除了有些上火并没有别的问题。于是等他醒来后狠狠的教训了一顿，让你晚上折腾不好好睡觉，熬夜熬出健康问题了吧？才不是因为熬夜。小老虎有些羞赧，转过头不敢看他。苏糖糖以为他不服，对着头就狂揉。我和你说话听见了没？下次再敢这样，我就把你丢到门外去睡。小老虎一听说丢出去，吓得连连摇头，像树袋熊一样四爪紧紧抱着他的腿。不要不要把我丢出门去，主人，我会乖乖听话的。见他吓唬成功，苏糖糖开心的给小老虎剪指甲，他不喜欢，但也没法反抗，佯装呲牙咬他的手，但咬着咬着就忍不住舔了起来。主人实在是太香太嫩了。这天，苏糖糖带着小老虎一起种花，他带着手套、锄头和水壶等一系列工具，走到后院准备种植的时候，发现根本就用不上，因为所有的活全给兰兰包了。小老虎用厚厚的爪子三两下就刨出一个坑，将种子放进去后，叼着水壶就浇水，全程虎动画，根本不需要苏糖糖插手，他只负责在一旁加油打气就行。兰兰真棒啊，兰兰真能干，越夸他越来劲。半个小时不到，小老虎酷酷就把种子全撒完了，最后神气十足的走到主人面前，昂起头求抱抱的时候，一只花蝴蝶落到了他的鼻子上，好痒。小老虎抬起爪子就往上拍，兰兰别。苏糖糖说晚了，刚才还翩翩飞舞的蝴蝶下一秒就笔直坠地，吹走它就好了，为什么要打呢？他走过去惩罚似的弹了一下小老虎的脑袋瓜子，小心翼翼的用干净手套将蝴蝶捧起。小老虎知道了错般跟着他走进房间，苏糖糖打开医药箱寻思着救救他，便认真鼓捣起来。小老虎一开始还耐心的看着，可渐渐就烦躁了起来。主人为什么对一只小蝴蝶这么关注呢？就因为它有一双五彩斑斓的漂亮翅膀吗？要是自己也有就好了。他焦虑的来回踱步，突然感觉身体里有一团火在燃烧，好像要撕碎皮肤冲出来似的。突然一道火光蓦然在房间里闪起，苏糖糖转脸竟然见兰兰长出了一双绚丽夺目的赤焰翅膀。兰兰该不会真是神兽吧？小老虎也开心的刚要震动，就发现根本飞不起来，才发现他的右翼被折断了，只剩下一半，好丑陋。他伤心难过的刚要收起来，不料苏糖糖惊喜的扑了过去，好漂亮，好神奇啊！小老虎缓缓抬起脑袋，看着主人眼底欢喜的光芒，满心疑惑，他不觉得丑陋吗？苏糖糖这才察觉到了他遮遮掩掩的右翼，原来这边翅膀是断了呀，我还以为本身就这么可爱。放心，我会想办法把它医治好的，到时候我们兰兰就是世界上最特别最好看的神兽。真的吗？小老虎闻言彻底活跃了起来，纵身直接跳进主人的怀里，他真的好开心啊！全天下他最最最喜欢主人了。好了，撒娇怪。苏糖糖被他舔得脖子痒痒，笑着揉他的头。治疗兰兰的断翅可是个大工程，他不是普通
通老虎，长出的自然也不是普通翅膀，用普通方法根本就不起作用。他忽然想起了科学研究院，那里有一幢历史悠久的帝国博物馆，里面珍藏着很多罕见的宝藏书籍和神奇的药水。可惜现在是停工时段，于是苏糖糖携带小老虎，刷凤尾花徽章，偷偷潜入了空无一人的科学研究院。当他走进一号重点实验室时，被里面的场景震撼到，各式各样的实验机器，种类齐全的辅助工具，抬起头来，还有一眼望不到底的药剂储物格，每个格子上都上了锁，足足有几万序号。他唤醒旁边的智能助手，想通过搜索一些关键字来获取相关药剂成分，却发现屏幕上显示只能输入序号，这应该是实验室设置的防盗系统，只有专业人士才可以按照序号取走药剂。就在他苦恼怎么解决时，光脑界面上突然打来了露丝里的视频通话，苏糖糖顿时慌了，犹豫要不要接。停工期间被领导发现偷偷潜入实验室盗取药剂可不太好，但看了看兰兰，还是治疗她的翅膀更重要。苏糖糖做好心理准备，点击接听。对面忙了几天几夜都没怎么合眼的露丝里，一见到女孩，满身心的疲倦和乏力顿时都一扫而空。以前她总觉得防护服冰冷刻板，可现在穿在女孩身上，却有一种清冷神秘又禁欲的感觉。她收紧了手，觉得自己一定是太累了，否则怎么会产生这么龌龊的想法？糖糖，你怎么进入一号实验室了？你发现了？是因为我穿着防护服吗？不是，每一个刷徽章进入研究院的人我都知道，更别提是你了。唯一一枚粉色的磁性徽章，他还设置了特别提示音。对不起，我不是故意要潜入研究院的，是我的宠物翅膀受了点伤。见他误解了，露丝里连忙解释：糖糖，我不是在怪你，我只是好奇你怎么会在这个点进入研究院。还有，他这几天很想他，他不敢随意表达，只定定的看着苏糖糖。我的意思是，在我的领域，你永远可以随心所欲。如此纵容的话，听得苏糖糖一愣，随即弯起眼笑道：谢谢你。正在四处观赏实验室的小老虎，忽然听到了成年雄性的声音，耳朵一动，立马以180迈的速度返回，一跃而上实验台，果然在光脑里看到一个长相花哨的雄性，正目不转睛的盯着主人看，那眼底充满了浓烈的爱。一股天然的敌意从内心袭起，小老虎怒火熊熊，呲着牙朝他哈气。苏糖糖伸出手，一把就罩住了他的天灵盖，不许造次。还没发威就被制止，小老虎更加生气了，直接吼出了声。哇！露丝里意外的听到声音，怔了一下，似乎是在思索。糖糖，你养的宠物是一只鸭子吗？苏糖糖笑得不行，看向一旁拼命挣扎的兰兰。哇哇哇！小老虎叫得更凶了，他才是鸭子呢，他要咬死这只愚蠢又讨厌、妄图觊觎主人的雄性。不好意思，他有点调皮，我教训一下。他转身捧着兰兰的小脑袋，用力揉了一下。干什么？又不乖了？忘记答应过我什么？小老虎看着他，立马偃旗息鼓了。露丝里听到他要教训宠物，刚想阻止，就听到了他的声音，看到了他手臂摇晃的弧度时，忽然有些羡慕，这哪里是教训，分明是哄弄，动作那么亲密，声音那么温柔，要是这样对他，不知道他会不会喜欢他的兽性。他想着想着摇了摇头，自己怎么了，居然沦落到想当一只宠物。苏糖糖跟露丝里要到序列号后，经过一天的努力，终于调制成了恢复液，但这款药剂似乎有催眠的作用，兰兰每天能睡到20个小时甚至一整天，不过每次醒来精力都更胜以往，不仅断翅生长了，体型也肉眼可见的变大。